各位观众，插播最新的现场消息：高雄市区因为下了大雷雨，部分路段传出了严重的积水。画面上我们看到呢，在这个市区的中山民权路口，居然积水已经淹到了有半个轮胎这么高了，已经造成交通严重瘫痪。来看这个最新画面。 好了，目前画面中我们所看到就是位在高雄市中山民权路口的这个道路的状况。现在是下班时间，不过从5点的大雷雨开始，中山民权路口这边就出现了严重的积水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往南的车道在慢车道和快车道方面都已经出现了大塞车，但是往北的车道是几乎没有车辆敢走，只有零星的几辆摩托车还有公车敢经过这个道路，主要是因为这里积水相当严重。 已经超过了半个轮胎高，有这个机车骑士冒险在涉水的过程中熄火了，只好用推了。对于自小客车车主来说，根本就是不敢尝试，所以车阵大排长龙，在这个积水的区域大排长龙，完全是不敢经过。也因为这个积水的情况相当的突然，所以目前现场还没有交通警察来指挥，也造成现场大塞车的状况。以上是来自高雄的最新画面，把现场交给棚内主播。